因为她的闺蜜就死在了这次灾难中。于是她偷了老爸的枪，找到混混男友大山和他的几个朋友潜入隔离区，准备调查外星人的目的。尤利亚来到闺蜜家中，看到2人亲密的合照，伤心不已时，突然一个外星人爬了上来。尤利亚尖叫着一枪打中了外星人，但自己却踩空，外星人一个箭步救下了她。尤利亚这才发现，外星人面罩里竟然闪现出一张帅气的脸庞，顿时整个人就看呆了。大山一行人听到尖叫，赶紧追了上去，看到外星人拿起棍棒就一顿招呼，外星人直接被打得摔下了楼。几人来到楼下，发现只有一副空的机甲，里面的人已经不见，地上还有个不知名的物体。而尤利亚却看到不远处有个全身是灰的男人，但他没有声张。几个混混觉得机甲应该能卖大钱，于是抬着就走，但刚出门就遇到了巡逻队，他们只能放弃不明物体，结果军方来捡了个大便宜。回到家后，尤利亚怎么也睡不着，她知道自己的救命恩人受伤，此刻正无力地躺在地上，自己这么袖手旁观真的好吗？而且长得还这么帅。犹豫良久，最后还是背着男友回到了隔离区，把男人装上了车。